什么情况？你们看，喝糖了。这是经过我七七四十九天炼制的迷药。但是呢，这个药非常厉害，糖喝了以后，保证他一岁千年。就是迷魂药是吧？那个迷魂药，快快快，赶紧拿着，赶紧分配一下。药下在大王的酒碗里，找机会下到酒碗里。OK，骗他喝下去。记住哦。 睡美人，你好，我一分碗你进来了，把他们连锅端。啊，别着急，这是大王的酒碗，下进去，然后大王端起来啊，一喝。哎，师傅，是不是傻？师傅是不是傻？彪啊，有点傻。好了，咱们就尊敬面子。 哎呀，今日是大王的喜日子。各位都吃着呢，请坐，请坐。有请新人入场。夫人，请。你还快活吗？看上去你很幸福的样子。有请新人就座，致贺词。请。 至高无上的大王，八点六十的钟声就要敲响。今天我们站在这里，向过去的嫂子挥手。今天我们站在这里，向新的嫂子致敬。今天我们站在这里，向过去的嫂子和今天的嫂子一起致敬，向妹妹、妹夫。 致敬！此时此刻，我许下心愿，愿大王所爱的人都能健康快乐。至此刻，我发下毒誓，我发下毒誓，我们永远支持你，去爱我妹妹。大王啊，大王，你是山寨永远的王。不，你是地球的王。不，你是宇宙之王。来。 你就是个火腿肠，你就是个火腿肠。不是，火腿肠里的王中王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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